您好，欢迎收看4月15号的大华联地方新闻，我是陈燕如。指挥中心15号宣布，本土新增了1209例确诊，而花莲县则是占了146例，其中大多数为花莲医院院内感染居多。而花莲县政府也特别针对疫情，特别召开记者会进行说明。针对于146人确诊的案例，个案的部分，它的分布，第一个是我们慈济医院的部分，它有一名，这一名呢是在核11病房来服务的这个人员。那另外这个小加拿大美语补习班的延伸的部分有16人，布利花莲医院从昨天到今天，今天就新增了77人，那当然包含了照福园、社工员、行政人员，以及病患，还有说还有很多的这个相关在我们的布花工作的人员。那在外县市的部分有3人，疫调中的49位，其实疫调中的49位里面有。也有是我们这个小加拿大延伸出来的家人的部分，那也有部分是也是小加拿大延伸出来的，有一些这个亲密的比较朋友的部分。所以虽然在疫调中还没有完成完整的疫调，所以我们先把它放在疫调中的人数里面。布利花莲医院的部分那有77个。那昨天杨院长来的时候呢，他其实有报告，他原本是这个16个个案，那现在77个个案。那跟各位最精准的报告目前的个案数是103，103。那比我们这个目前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所公告的还要多。那其实这77个个案，我们去分析里面不仅仅它本身院内的感染，事实上已经有在院外延伸出去的，比如他的家人，尤其是他的家人，都有被感染的现象。那103个这个院内感染的状况呢，其中有51个是他们的住民，51个是住民，有4个是他们的看护，外籍看护都被确诊。那有48个呢是医院的员工，48个是医院的员工。所以总共加起来是103的，但是我刚才讲，在我们的77个个案中的分析中，其实已经有些外溢到他的家人所以在这边还是呼吁我们这个到这个花莲布利花莲医院的这个员工跟家人们，其实在这个时候要特别的注意其实说实在话，光放这些纸板也需要一点时间，表示说它的足迹非常的多。那所以也非常多，所以事实上整个花莲地区应该是都把它当作污染区不要再把某个区域当作干净区，可能才是你面对疫情最正确的态度那如果你没有把口罩戴好戴满没有好好消毒你的双手没有保持适当的距离，其实还是很容易被感染那所以在这边还是呼吁我们乡亲，足迹只是得一个参考，但是真正的保护自己最好的方法是把每个地方都当作它是危险区，当作污染区，当作红区时时提醒自己做好自己的防护才是比较重要的。